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BB。今天这个视频呢是一个久违的装修视频，这次呢是要装修一个非常复古的法式风格。跟之前的法式风格不一样的是，我们会用到很多我们平时不会用到的颜色，所以我们就开始吧。首先呢，我们先要重新规划一下这间公寓。这个公寓的地图呢是在城市生活的左上角，就是跟那个 Townhouse 是一个地图，不对，是一块区域。这次的公寓呢，我只是想给一个人住，因为只隔了一间卧室。如果你想让两个人住，他们俩可以睡到一张床上也是足够的。所以这次公寓一进门就由这个走廊隔成了左右两边，左边是餐厅、厨房以及客厅，右边是一个很大的卧室以及卫生间。中间这个走廊呢，前半部分做成了门厅，后半部分做成了一个画画和养植物的地方，像一个室内的小花园一样。这次这个门厅加走廊的颜色呢，是一个米白色，因为我们要在房子的左右两边都运用到很多的颜色，这样就可以起一个过渡的作用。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粉色的房间是一个餐厅加厨房，因为我知道大家平时可能不会把粉色用在厨房的区域，所以这次想要做一点不一样的尝试。然后效果还挺好的。其实这次呢，在颜色上做了一些改变以外，在材质上还有样式上，我们还是要遵循一个复古的元素。虽然这次的厨房跟餐厅是在一个空间里，但是还是用到了两个不一样的颜色。餐厅这里呢，哦不对，厨房这里呢用到了这个湖蓝色，餐厅那里呢会用到黄色。吧台这里呢，我选择了白色。然后用到了粉色的吧台椅，这样就可以跟整个餐厅厨房的这个粉色的主题呼应一下。因为这次的层高很高，所以我没有选择用整体的橱柜，因为我觉得那样会比较压抑，所以选择了两面镜子。这样呢，我们这个厨房的部分就完成了。现在我们要进到后面的餐厅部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次的房间呢基本上都是敞开式的，因为我们选择了大量的拱门。这种拱门的好处呢，就是一是可以让房间看起来比较开阔，二是这种复古的造型可以起到一个装饰的作用。大家刚刚看到的那个飘窗呢，最后我只保留了客厅的部分，因为我觉得餐厅已经比较简单了，我还是非常认真地搭了一个读书的环境。现在呢，我们要做的是整个房间，我觉得最好看的地方就是这个一面墙的挂画。在选画的过程中呢，尽量选择有颜色跟没有颜色的穿插起来放，这样会显得比较随意。所以在这次的复古风格里呢，层高呢是一个比较重要的条件，这样就可以给画啊、书啊留下足够的空间。在餐厅的这个飘窗这里呢，我放了一把读书椅，然后放了一些装饰品和杂物，因为整个餐厅的杂物我就没有多放，厨房也一样。然后这样呢，就可以给它增添一点人情味儿。在这个风格里呢，我们要把细节做到足够到位，这样随手一拍就跟油画一样。这次的杂物呢，除了装饰画以外，我们还要用很多的书，这样才能显示出我们的品味。接下来呢，是客厅的部分，因为在沙发这里呢，我纠结了很久，所以我就给大家看一下最后的样子。这次的客厅呢，我选择了用深色的墙纸，这种复古的湖蓝色、深蓝色、蓝色的墙纸因为客厅不需要像餐厅一样特别活跃，这样客厅就有一种非常慵懒的感觉。其实这种典型的复古颜色在法式风格里是非常常见的，还有非常典型的墨绿色、深红色这种深色的，大家都可以自己去进行搭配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在两个拱门之间的墙壁上也摆上一些装饰画。这次呢，无论是在相框上还是其他的装饰上，我们尽量避免用到金属色。虽然金色很典型，但是我觉得那种金色的相框太严肃了，所以我们尽量要用到木质的、布质的、皮质的以及藤质的装饰品。接下来呢是这个室内的花园，这里我放了很多盆栽，
然后也放了一个画架，这样就是一个多功能的休息区。这次的植物呢，也要选择这种大叶的，然后高度也要不一样，给它营造一种阶梯的感觉，这样可以连通到门厅的部分。门厅这里呢，我只是简单的摆了一个小台子，还有一面镜子跟一把椅子。因为我们这里的活动可能是最多的，所以我们要留出来足够的空间，让小人进进出出的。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到的是卧室的部分。卧室的部分呢，其实我是想用黄色，但是我没有选好墙纸，这时候没有选好，之后改了一个湖蓝色的墙纸，还是挺好看的。因为呢，我觉得平时的风格可能还用不到这些颜色，所以这次的房间呢，每一个都有一个不同的颜色。卧室这里呢，我没有选择木地板，而是选择了一个复古的瓷砖，这样它会看起来比较做旧一点。我现在觉得这个绿色的墙纸挺好看的，但是这样这个黄色的主题就不够明显。所以这时候呢，我就把墙纸换成了这个蓝色，然后带有黄色边框的一个复古的墙纸。最后呢，为了更加凸显这个黄色的卧室主题，我把这个原木色的衣柜呢也改成了黄色，这样就是不是很明显？下面呢，我们换一个方向来到卧室的这一边，这一边的空间足够大，可以当一个小的客厅，因为在主客厅里我们没有任何的娱乐设施，所以这里我就放了一个电视，看电视的时候是在卧室看的。然后我还找到了一个这种瓷砖样式的地毯。可以当地毯用，又可以划分区域。最后呢，我还是觉得这面墙有点空，所以我放了大量的装饰画。如果大家觉得不喜欢的话，都可以不放。我也没有放任何的书桌什么的，最后改成了一个，猫爬架。但是很遗憾的是，我放小人进去的时候忘记放猫了，所以没有录到有小猫的视频。等大家自己去玩的时候，千万别忘了。接下来呢，是一个非常不草率的卫生间。这次呢，我分了两个区域，一个是淋浴区和一个是洗漱区，就是所谓的干湿分离。这次呢，浴室我选择了这种黄色的大理石，然后在装饰的材料上选择了我们一直没有用到的金属色。金属色用到浴室呢，会显得特别复古又特别明亮，所以这次装修的部分就要接近尾声了，因为只有一个客厅、一个厨房以及一个卧室，速度是比较快的。为了给大家助助兴，我还是录了一个小小的生活视频，所以我提前跟大家说一句，拜拜。Reassess.